是不是每次刷到李斯特菌的内容的时候都开始焦虑？孕期是不是很容易感染这个菌？那一旦中招之后，会不会说伤害肚子里的孩子？那心里的话一直很担心，却不懂如何进行防范。那今天猴哥就讲透李斯特菌，孕妈妈咱们直接照做就行了啊！咱们记得点赞收藏。那李斯特菌的全称叫单核细胞增生李斯特菌，它有个外号叫冰箱杀手。咱们冰箱的冷藏层一般都是0到4度，大部分的细菌的话它是没有办法进行大量的繁殖的，所以就为什么要有冰箱？但是唯独李斯特菌它不怕低温啊，冷藏环境下仍然能不断的增殖。那冷冻的话也没有办法彻底进行一个消灭，所以对于身体健康的普通人而言，误食少量李斯特菌是吧？对身体大多是只有轻微的感觉有点腹泻呀，是吧？这个肚子不舒服，依靠自己的免疫力以及肠道的生态的话，你可能休息2天的话就自行的就痊愈了。但是怀孕之后，宝妈的体内的话，它这个免疫力包括肠道的菌群，它都会有一个什么下调，自身的防御力的话就会大打折扣。刚才讲了，包括肠道本身的有益菌也会下调。当这时候你在感染李斯特菌的风险的话，它就普通人的这样一个好几倍。而它最可怕的一点在于什么？它是可以直接穿透胎盘的屏障，直达胎儿体内，就是让人防不胜防。那还其实有一个大家非常容易踩坑的误区，就是身体发酸发低烧的时候，当普通的小感冒硬扛。比如我们一旦感染李斯特菌之后，它的潜伏期的话，它的跨度可能很大，短暂几天到了2个月的时候都有可能。这时候有个重点，其实大家不是说我越难受，我拉丝期窜的越多，我这个孩子影响越大，我没啥事儿是吧？我就轻轻那个感觉对孩子就没有影响。那孕妈这个难受的程度和宝宝他有没有这个影响，有没有感染，它是没有关系的。那不同孕期感染，那带来的伤害的话也是天差地别的。比如说孕早期感染的话，它会大幅度提升，比如胚胎停育、自然流产的一个风险。进入了孕中晚期的话，胎儿的话它发育逐渐成熟，但是依旧无法去抵抗病菌的这样一个侵袭，尤其这个李斯特菌极易发生宫内的感染，包括我们的胎膜早破呀、早产，包括晚期流产这种可能性。那一旦的话，这病菌进入胎儿的一个体内的话，可能会直接造成新生儿的一个出生之后的一个呼吸困难呐、全身的细菌的感染啊，包括化脓性的这个脑部的炎症啊。即便是宝宝顺利出生，后续大概率可能会留下一些神经系统的损伤、发育迟缓、运动障碍等这些终身的后遗症。所以这种风险的话，任何一个家庭咱们赌不起。所以说，下面我讲一下，我们任何一个家长、任何一个父母，咱们要记住，夏天我们切好冷藏的，比如说一些西瓜呀、蜜瓜这些高危的食物，挂果表面的话一定要注意一下，它很容易附着增生一些泥土里的一些细菌。刀切下去之后，这个果肉可能会直接就被污染了啊，包括果肉啊，它的糖分是比较充足的，是吧？放一晚上，包括在冰箱里面加上菜，很多时候容易滋生大量的细菌。那保鲜膜有的时候它起不到一个完整的一个隔绝的作用，包括冷藏的时候，包括有卤味啊、凉菜啊、凉拌菜，是吧？包括没有经过巴氏杀菌的一个鲜奶，存放超过1天的生饭菜，都要多留意啊。包括生肉、海鲜，包括水果，最好去分开放。像我们家里在怀孕的时候，其实我是买了2个冰箱，就这个冰箱的话，就是我们家里做饭的冰箱，还有个小冰箱的话是专门存放奶制品，还有是我们家这个福袋将来之后这个奶的问题，包括益生菌，就是单独放了，就是没有在一起去放。这样的话其实起到一个隔绝的作用。那再给宝妈说几个简单好操作的防护方法吧，就是切开的水果啊，尽量的话现切现吃，那不要去隔夜冷藏，一次吃不完的话，你放常温啊，你就存放别超过4个小时。孕妈妈就不要吃隔夜菜了，那冰箱里面严格进行一个分开存放，上层啊放熟食、水果是吧，全部要密封好，避免的话这个汁水串味，包括污染啊。定期的话清理冰箱你过期的食物，包括冷藏的熟食，剩下的饭菜的话，不要直接凉着吃啊。70度的高温你加热2分钟的话，其实就能对李斯特菌大部分的话就有很好的一个杀灭。包括吃之前的话一定要去热透了，包括你切水果，包括切肉，砧板啊、刀具你要分开去使用。那水果啊反复用清洗剂啊，你好好清洗它。包括有条件的家里，像我这儿还放了一个小冰箱，我们这个什么是分开放的，这是饮料啊，包括益生菌啊、水果我们就放在这儿，包括孩子当然存奶的时候临时放都放在这里面。食物做饭的我们就放在那个冰箱，给大家进行一个分享。最后记住啊，身体的一些预警信号，孕期那无故发烧到38度，那全身酸痛、拉肚子、恶心、胎动明显减少，包括小腹它不舒服是吧？破水、流水，不管是轻微的症状还是说严重的症状，一定要第一时间的话去医院啊，主动跟大白说近期吃的有没有说一些冷藏的不洁的食品是吧？包括隔夜的这个果切啊，方便医生的话也是快速去检查，千万别在家里觉着我就是一个小感冒我就硬扛，耽误了处理。其实很多孕妈呢觉得一块隔夜的西瓜只是一个小事儿，但是的话已经有无数的案例，包括新闻告诉我们，包括我自己有个亲身的接触的一个案例，在路边摊吃了一个烧烤的海鲜，吃的那个烤生蚝，最后的话28周孩子就没保住。所以说还在孕期的姐妹啊，尤其在孕晚期是吧，咱宝宝各项器官还在发育，一旦感染的话，其实对大人对孩子都是有极高的风险的，也是让大家内心很煎熬。所以说我们日常饮食啊一定要去多留心是吧，这样的话才能平平安安的等到宝宝顺利的出生。